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呢，昨天订外卖的时候看到一个有趣的玩意儿，就这个叫什么糖丸新世界啊，然后这里有一个模具，看到了吗？然后还有四个很香的这个巧克力棒，这是白巧克力，两管黑巧克力，还有一个草莓巧克力，还有两个这个棒棒。然后看这个模具上面是有两个巧克力棒的部分，还有三个这个巧克力的部分。然后需要上面写的是需要一杯五十度的水啊，这个差不多50度。然后先把这个巧克力棒给拿回来。拿出来之后放哪里？泡里。看着全部放哪里？泡里。它是泡多久？直到它变软。那我们等一会儿。到啦啦呜。这头发短了之后呢，感觉人确实是比较的清爽，但是就有点看自己看不惯，头发太短了。然后这次去剪的时候，又跟他说又短，然后又薄，然后还是挺别扭。然后这个是第一次在这个空间给大家拍视频，是吧？看到吧。10 9 8 7 6 5 小棒好了，这个之后它要放到冰箱里冷冻。现在我比较担忧的就是我怎么把这个东西拿到楼下去，比较担心，我担心它会洒，因为我不知道它应该是酱的话还好了，先做一个。巧克力这个东西，我很喜欢。反正我要做一个巧克力了，这个就是可以重复利用的，非常的环保。
当画面停在 Always 抱在一起，男孩回答 Always。 这个左脑会有点的奇怪，是这样，应该是中国这种手工模才行。叮当叮当，